蕭敬騰呢日喺上海一個好特別嘅舞台度演出，登上呢個有320米高嘅觀景台上獻唱，亦係全球第一位上呢一個舞台演出嘅藝人。老蕭企到咁高演出，佢都話開頭的確係要克服畏高嘅恐懼啊！但係估唔到登上呢個舞台嘅途中已經係充滿驚喜啊！然後我這樣一路走過來，我有聞到很特別的味道，是什麼味道？哎，對了，我們剛才在通道的時候，第一個味道是可樂的味道。可樂？對，就喝的可樂。然後現在在電梯裡面呢是煙燻 whisky， 我們每個空間的味道都不一樣。可樂味聞起來，那就會讓你很開心，一進來就很開心的感覺。對。作為第一位喺呢個舞台獻唱嘅歌手，老蕭將經典歌曲《王菲》重新改編，喺航拍鏡頭下，老蕭嘅演出可以話係相當之有氣勢㗎。很不一樣，因為首先很高嘛，然後風很大，但是可以享受無敵的夜景，所以唱歌感覺很放鬆，很自由的感覺。老蕭嘅世界巡迴演出喺上年8月開始起跑，嚟緊佢會繼續開 show 之外，亦會推出新專輯噃。巡演從去年走到今年繼續走，今年唱了一場，然後馬上在蘇州，馬上在蘇州要在辦演唱會，然後巡演會繼續走，新專輯、新作品都會陸陸續續跟大家分享。